可以说每个男孩子吧，都有一个做警察的这样一个梦想，去发现死者最后想说却没有说出来的话。它解决的是我们社会的公平正义的问题。我叫赵健，是广州市公安局的一名法医。我们法医主要是从事非正常死亡的现场勘查、尸体检验，也是进行一个死因的一个判断。另外还有一个是做损伤程度的鉴定。法医工作它是跟尸体打交道，而且它的工作环境也是千变万化，可以在水边，可以在火场，可以在这些马路边，甚至可以在垃圾堆里面。而且面对的尸体也是各种各样的。像我们南方地区，那最常见的就是腐败尸体。那腐败尸体经常是会满身爬满这些阴蛆。那这些不同的环境、腐败的条件、恶臭的这种气味，那是我们工作的一个常态。我们其实一直关注的就是死因的问题，就是这个人到底是怎么死的。那么我们在工作中就遇到了这种水中高度腐败尸体，死因比较难解决，所以我们就通过硅藻来确定它的死因，然后据此研发了一系列的硅藻检验的技术、浮游生物的技术。硅藻检验技术它是一个非常传统的一个技术，其实从它应用到我们法医学的死因诊断到现在已经有100多年的时间，但是过去一直以来就被这种假阳性和假阴性的问题所困扰。就检出硅藻以后，到底能不能用来判断溺死？其实整个法医学都是打了一个问号的。那么我们就针对这些问题就去解决它。首先解决这个检出率的问题，我们把检出率从过去的28%提高到97%。他参与研究之后呢，我们这个技术就走向了世界，在国际上都很有名气，国际杂志啊都刊登我们的研究成果，他把这个项目进行了一个往世界性的一个推广。那么这个技术现在它在我们全国20多个省市都有应用，现在全国应该有80多家实验室是通过我们这个技术来建立的。那么在国际上也是有一定的影响力。奥地利的萨尔茨堡大学，它也通过我们的技术建立了实验室，也应用在了他们当地的案件的检验当中。2021年的时候，我就有幸入选了公安部的法医专家组，去到南太平洋岛国萨摩亚开展法医的援助工作。那么我们在萨摩亚为他的16具的非正常死亡尸体鉴定了死因，而且出具了全英文的鉴定书，也在南太平洋岛国形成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效应。那么随着我们时代的发展，那么这些年我们又引入了虚拟解剖，我们还关注了生化检验。我们现在做的这些事情，其实就是推动我们这个它从一个经验学科到这个数字化、智能化的一个转变。法医工作其实并没有什么可怕的，因为我们从事的是正义的事业，用我们的专业让人民群众在每一起案件中感受到公平和正义。